这个男人一有时间就去初恋女友家喝茶，曾经互许终身的两个人，如今却要偷偷摸摸在一起。这时妻子冲了进来，撞破了两人的私会，抬手想要扇女人，却被丈夫阻止。如果不是因为他们已经被全城追捕，妻子也可以继续当作不知道，和他作对有名无实的夫妻。如今小七知道了他是李猫的事，天庭和西方的马娜娜都在找他。香雪海告诉好奇，他们必须赶紧离开这里。这时童远和元宝赶到，他们在观音大士的同意下来说服好奇回头，不要再杀戮，反被好奇讥讽他们是没有真正体验过饥饿的人，根本无法体会他的感受。他这一切不过是为了自救，改变命运而已。童远说这不是他害人的理由。好奇劝他有这时间，不如去想想如何和老天斗，因为如果他想和小七在一起，终究有一天和他一样走上和老天抗衡的路。香雪海将他与好奇性命相连，受到上天诅咒之事告诉赛金。赛金不仅不再怪他抢走了好奇，反而希望他们能好好在一起。现在你跟好奇一样，是我唯一的亲人，是我最关心的人。话说至此，马娜娜突然追来，香雪海带着赛金四处躲藏。观音大士装扮成妇人，劝他不要一错再错。姑娘，回头是岸呢，不要在执念中沉沦了。人世间最大的爱，莫过于牺牲自己的私欲，让世间多一份祝福平安吧。香雪海的心开始变得矛盾，和马娜娜的穷追不舍让香雪海不得不动手，因而打斗中误伤了娜娜。辛巴是娜娜为此生最重要的人，他毅然主动弯了心，求香雪海救娜娜。辛巴的无私大爱令香雪海无比动容，他不忍再下手要她的心，救了马娜娜后悄然逃离。辛巴死在了娜娜的怀中，娜娜对香雪海的敌意更深。好奇和香雪海决定连夜离开千城县，赛金在千城县已无亲人，好奇便是他的全部，坚持要和他们一起走。那就让我们3个人一起走吧。临走时，他们被祖母发现，祖母指责好奇作为上官家唯一血脉，为了上官家的体面，不该和杀人犯的香雪海以及下三流的赛金在一起。好奇听此话，毅然割血，要将他如今最痛恨的血脉还给上官家。而眼前这个只在乎上官家荣誉的祖母，也早已让他寒了心。从小到大只会逼他读书，拿他出去炫耀，对他毫不在意，还不如管家老齐关心自己。祖母这才知道好奇恨他。好奇说，在他身上学会的第一件事就是恨。你恨你自己为什么要嫁到这个家里？你恨你自己为什么要这样一直守着？你不服气，所以你要令你嫁进来的这个家风光，令你自己风光。你把你所有的恨全部加注在我身上，我就是在你的恨意之下长大。好奇告诉祖母，就当他当日烧毁他东西时就死了吧。好奇带着赛金和香雪海连夜赶路离开，却又见马娜娜追来。香雪海无意再杀人，处处忍让，反被娜娜的魔毯击伤。就在香雪海命悬一线时，赛金为救香雪海，被马娜娜的魔毯误伤。把我的心交给雪海，爱人之心。